你好，双鱼座，你怎么样？欢迎来到频道，也欢迎来到你的解读。双鱼座，我们要来连接你这几天的能量，提醒你一下，这是大众解读，所以我会请你接住那些与你共鸣的、适用于你情况的内容，不适合的你就放下。而且你也可以参考月亮星座和上升星座，因为他们总是会补充主要解读。我会用天使来开始你的解读，我想连接这种光的能量。对你来说，双鱼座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、接下来的几天里，可能会发生什么呢？权杖皇后，这里有一次充满激情的相遇。金币国王，你感兴趣的人可能是土象星座或者火象星座，但除此之外，我必须告诉你的是，你的人生正来到一个阶段，在这个阶段里，你会感觉自己的能量不一样了，因为你正在采取某种态度。这让你感到自己被赋权了，让你感到自信，或者像某个领域里的领导者，而这会给你一股极其强大的向前力量。此外，你也正在注意到一些经济层面的变化，比如在稳定性和生活安全感方面，同时也可能是你一段时间以来想要落地的某些计划正在实现，而且实现得非常好，并且正在显现出成果。还是很丰厚的成果，这些感觉就像是奖励。事实上，权杖皇后在告诉你，你很可能可以在某件你想要去处理的事情上展开翅膀。现在就是起飞的时候，现在就是展开飞翔的时候。你为此感到自由，你也感觉自己充满了能量、生命力，或者说充满电了。那么，现在就是你去做这件事的恰当时机。所以，不要花哪怕1分钟去低估自己。因为完全不是那么回事。这是一个你必须感觉到的时刻。我能做到，我必须做到，我欠自己这个，这和我的渴望是相连的。所以你必须去争取，而且你根本没有哪怕最微小的失败可能。所以你会知道是在什么地方，或者更准确的说，你知道你必须对自己有十足的信心，对吧？但你也会知道你必须朝向什么，必须如何，或者必须往哪里去。因为你正处在那个可以确认这份渴望的时刻，可以确认你个人的独立，你经济上的独立，尤其是去彻底释放某样东西，对吧？不管那是什么，这里有人正和你连接，而且是非常强烈的连接，从激情出发，从渴望出发，从那种向你全然交付的状态出发，而这可以被理解为一段关系，一种连接。但也可以被理解为这个人想和你一起做某件事，因为你给这个人带来了很多东西，所以这个人和你在一起时会感到舒服。不管是一起工作、创造、规划，还是过日常生活，你正在吸引很多能量，也正在吸引好几位会为你加分的人。现在，星币国王是一张非常有意思的牌，因为它把双鱼座放在了一个荣耀、繁荣的时刻。事实上，从现在开始，而且我在之前好几次解读里就一直在告诉你，这是你在经济层面上实现跃升的时刻，是向上的跃升，是非常好的跃升。所以，星币国王所做的就是向我们保证，我们正在把事情做对，并且我们正在走向那个解决办法。你梦想的一切已几乎成真，因为圣杯9出现了，这象征着愿望的圆满达成，让你倍感幸福，难道不是吗？它可能是某种物质上的东西，但也可能是某种情感上的东西，或者也可能是这一切同时发生。不管它是什么都不重要，因为星币国王向我们保证的是那种充足与稳定，他向我们保证的是成功、成就的时期，也保证我们带着信心去面对一切，面对我们将要去做的一切都带着信心，因为没有失败的可能，因为那些已经提供给你的机会确实是好的，而那些即将提供给你的机会会更好。所以你正处在一个或者说一个时期里，那是奇迹的时期，是愿望实现的时期，也是烦恼会一点一点从你们生活中消失的时期。我也能感觉到你这边情感上的圆满。我在这里看到的双鱼座，我指向新的东西，我在这里指向新的东西，觉得那是某种新的事物，让你震动，让你在某种可能成为连接的层面上震动。权杖9、星币2这张牌
以及宝剑八这张牌。即便如此，你们当中的一些人，尤其在心理层面上，仍然有某些限制，所以权杖皇后才会告诉你，不要低估自己，不要低估你的力量，不要低估你的创造力、你的智慧、你的实现能力以及那个梦想。也就是说，不要把那个梦想丢在半路上，对吧？宝剑八是一张会在心理上制造很多混乱的牌，因为我们会感觉并且认定自己在行动上受到了限制，然而那只是一种纯粹的心理印象。所以这是一个我们应该去问自己一些更有意义问题的时刻，关于为什么我正在对你说的这一切还没有发生在我们身上。所以绝对没有任何东西，没有任何人能阻止你去做、去得到或者去实现它。现在我们也要看看，我们究竟赋予了环境什么样的力量，让它使我们相信某些事情。于是我们开始质疑自己是否真的配得上这一切，或者是否真的有那个能力。因此我们才如此强调，要深度审视自己是否在退缩，或是盲目的相信自己无法做到，从而主动放弃了本应属于你的可能。因为这终究还是一张在提醒我们的牌，它提醒我们，有些人并不是希望我们不好，远远不是这样，而是有些人在我们身上看到的是某些东西，是一种对我们的现实的感知，一种想法或者一张地图，而那并不是我们自己所拥有的那张地图。然后呢，他们可能会觉得双鱼座疯了，现在居然要去做这个，而且他们会告诉你，会毫不遮掩地告诉你。然后呢，要是正好碰上你情绪敏感的时候，那一下子就把你的能量拉低了，然后你就会觉得自己做不到了。即便是出于好意的批评，本质上依然是批评。其实这种现象在职场中也屡见不鲜，不是吗？哪怕初衷并非恶意，但确实会让人感到困扰，因为那个人可能会指出你的一个错误，而且指出的方式会让你不舒服。于是就像是你整天的状态都变了，整天都变了，然后你就会变成那种已经不想要了，什么都做不好。然后呢，这也是在告诉你，好了，现在是你向流动敞开的时候，而且不要再被影响，除非是积极的影响。即使你感觉自己被评判了，或者被震慑了，因为包括在工作层面上都会有很大的改善。因为这里有一张权杖皇后，也有一张星币国王，而且说真的，他们会给你非常大的帮助。所以我觉得你不该再把自己困住太久，不要一直停留在那个宝剑八的状态里面。权杖九意味着你终将获得重要成就。权杖九是一张在告诉我们的牌，它也在指出，对你来说，这是一个开始意识到自己已经走过了多少路的时刻，对吧？你是怎么走到这里的，对吧？这一切让你付出了什么，对吧？为了来到这个地方，你做了多少事情，而现在你终于要坐上那个位置了，你终于要拥有那段关系了，你终于要实现那个愿望了，对吧？这一路走来的路程，而且不要觉得你还会继续被攻击，因为宝剑八也在那里，不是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感觉你可能正在保护自己，因为你的直觉也相当发达。说到某些谎言，有时候我们也可能只是想保护自己，避开那种让人觉得紧绷，甚至带着毒性的氛围，因为那个环境并不能真正如实的映照我们，周围本身就充满了谎言，还夹杂着各种纠缠、混乱和说不清的牵扯。而那会怎么样？那会对双鱼座造成什么？它会让你困惑。所以，这时候我们就会竖起权杖九的防御，我们会带着不信任，我们带着不信任，我们带着紧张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将要占据一个有优势的位置，不管是在你个人生活中的某个领域里，还是在某个人的生命里，对吧？所以权杖九的能量是在告诉我们，好吧，这股能量必须朝向内在，而不是朝向外在。当我们感受到威胁时，必须尽可能设法建立起防御机制，并运用 Queen of Wands 那股极其强大的能量来制定应对策略。这股能量能为我们提供极大的助力与支持，尤其如果你将要经历一个像是紧张的时刻，因为有时候权杖九是一张在告诉我们的牌，他在说你可能正在感觉、正在察觉你会经历一个紧张的时刻，在那个时刻里，你也需要克制自己行动或移动的冲动。而也许你需要知道的是，
最好让自己保持警觉，等待其他人会如何反应，并观察环境中是否一定会出现某种危险信号。那么，好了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告诉你这些吗？因为你会察觉，或者你已经察觉到某些信号，而你可能会把它们解读为危险信号，甚至包括某些人的行为，你觉得他们并不完全诚实，或者他们确实会让你经历一些紧张或不愉快的时刻。简单来说，你得待在那里，把防御维持在高位。但如果你走到了权杖九，那是因为有某样东西你想要守护，你的完整性、你的工作、你的职责、你的职位、那个人。也可能是权杖九在告诉我们，这是一个你要采取行动的时刻。是的，但不是一个你要公开表达自己已经在取得什么成就的时刻，因为那样在某种程度上也会让你对自己所处的局面感觉更有安全感。因为你想想看，你正在恢复力量，你正在感觉更好，而且你有能力采取一种防御性的行为。你已经保持防御性的态度很长一段时间了，也许是因为一个紧张的环境，但现在是这样一个时刻，经过了那么多能量消耗之后，你拥有了更多的能量，明白吗？所以就像是你正待在那个位置上，像是在说，好吧，我就安安静静的待在这里，我不会交出任何东西，我更不会让别人轻轻松松就得到我正在实现的东西。我不会透露任何事，因为这是我想做很久很久的事情，而生活正在把这个给我，对吧？它正在给我机会，让我过上一种更体面的生活，让我重新找回我的力量，让我重新具备抵抗力。因为如此，我必须评估我所经历的一切。这里我有一张星币二，那么这是一张非常合适的牌，因为它在告诉我们事情开始流动了，但却是从一个不同的位置开始流动。因为你正在追求的改变是相当有必要的，有新的理由，也会有新的方式，让你允许某样东西进入你的生活。其他牌也在给你这样的信息，不是吗？比如同时出现星币国王和星币二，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星币二是一张谈论改变的牌，这是一个不可避免的改变，而且它需要我们这边拿出平衡，所以处在权杖九里是可以的。因为你站在一个稳固的结构之上，而且你是被保护着的，但你必须明白，你的能量必须聚焦在这些事情上。这也是一个信号，表示你生活中的某件事将开始以不同的方式运转，所以你会同时处理好几件事情。你得开始更审慎地选择精力的投放之处，去深思熟虑该如何规划，才能确保这种状态在未来能够长久地维持下去。而为此，你将不得不规划，你将不得不规划，你将不得不纳入新的习惯、新的日常规律，因为你会想要在很多事情上同时发展，以很多种方式去发展，而且会有一些时刻，你会忽略你生活中一些重要的领域，尤其是关系层面，因为星币国王还有权杖皇后所带来的经济变化是如此之多。抱歉，这很可能是在对我们说，那些会更新你生活的积极变化。当然也会更新你的经济状况。你的生活，是的，但也是你整体的生活。因为我告诉你，伴随这一切改变的，还有你的日常规律，而那种平衡会让你能够，当然，如果你有能力，而且足够聪明，能够维持这种平衡，你就会把那些你一直在做，却没有给你带来结果的事情转化掉。你也会接纳新的东西，它确实会见效，因为很明显我们会把精力投向那里，但我们会很轻松的与一切同频流动，而且我们会发展的更好，我们也会很好的管理经济资源，因为归根结底，这也是其中的一部分，不是吗？拥有新币国王是一张会给你非常多、非常多、非常多经济安全感的牌，所以你就开始问自己，我还有必要继续以这样的方式把钱花在这个上面吗？还是不需要？而你会把这种判断应用到所有事情上，因为它也会帮助你分辨什么是有用的，什么则没有那么有用，也包括那些可能被称为关系的事情。既然我们谈到了权杖皇后，
因为它是出现在你牌阵中的第一张宫廷牌，所以你此刻也在具体的评估这个人对你来说究竟有多合适，他带给你什么样的感觉，你又准备好去经历一段怎样的体验，你该如何将这段关系协调进你的生活中，以及你将以何种方式去允许对方在关系中对你提出那些特定的要求。而这些显然都是关系层面的要求，或者是你这边的要求，然后你要如何与这一切流动配合，好让自己适应一个你显然能够维持得住的节奏，不是吗？而且你也会清理很多东西，你正在清理很多东西，在你整体的人生层面上也是如此。而且你正在评估，这个我显然是想要保留的，这个则不是。检查，我看，我整理。而且你甚至也会让自己有余地去重新协商一些事情，因为这里有权杖皇后，也有星币国王，所以你甚至可能正在不同的提议之间做衡量，而你的钱会在其中流动，这一点非常有意思，非常有意思。因为那是在一个你曾经必须努力维持平衡的阶段之后，尤其是在你如何管理它这件事上。所以现在的你是以一种更有智慧的方式在专注，或者说更有智慧的去处理资源。而这个你可能创造出来的新东西，也是一件你非常期待、非常渴望的事情，因为它和愿望有关，而这正体现在圣杯9这张牌里，不是吗？所以这也会让你能够在那个新的创造中，完全优雅地展开自己，发展自己，而那会让你能够扩展出去。今天，此刻，你必须感觉良好，并且现在就快乐。说，现在就让自己感觉良好，这就是你唯一必须做的事。如果你从这些教导里只得到这一点，那么你就已经接收到了这个秘密的大部分。如果你能够现在就感觉良好，并且现在就快乐，在现在感觉良好的状态里，那么就绝对没有任何你得不到的东西。所以，让我们现在就感觉良好，去信任，并且去宣告，让这一切发生。